者刘小新彰化报道，秘境彰化台铁旧宿舍群竟然有隐藏版的冰室溜滑梯，原来这是早期台铁员工幼儿园的溜滑梯，造型有两个滑道，一个楼梯，加上老榕树盘根错节，真是太令人惊艳。好感动，彰化县政府县长室秘书黄惠姿表示，她是台铁员工的子女，半世纪前就念宿舍群里头的幼儿园，也曾经溜过这座溜滑梯。她今天参加彰化铁路村文化奖奖八项系列活动，终于再次见到儿时的溜滑梯，完全没有改变，勾起童年许多回忆。黄惠姿指出，台湾早期的溜滑梯都是水泥做的，她印象中附近校园也有同款的溜滑梯，只是应该几乎都拆除光了。这座溜滑梯底下有六角形基座，溜滑梯坡度较陡，老榕树就藏在溜滑梯旁，小朋友都爱在树荫下溜滑梯。哇，这真是太美了，今天许多民众来参观隐藏版溜滑梯，全都抢着拍照打卡，尤其是老榕树配上冰室溜滑梯，氛围比到台南的安平树屋还要梦幻，尤其是这座溜滑梯跨越半个世纪还完整保存，根本就是奇迹。彰化县铁路村文化再生协会理事长陈守清指出，彰化台铁宿舍群与限定古迹扇形车库只隔着民生地下道，以全区登录为文化景观，才得以保留住这座古董级溜滑梯，希望文化局与台铁能够加快活化脚步。彰化县铁路村文化再生协会总干事严淑女表示，昨天活动吸引上千民众前来参观，许多人看到古董溜滑梯都爬上阶梯去溜一溜。县议员林世贤表示，彰化台铁旧宿舍群见证台铁发展历史，包括秘境的员工子女的溜滑梯，希望彰化县政府能够编列预算来好好维护保存。